青年是国家的希望，但是要怎样才能让青年朋友可以返乡就业？中华管政府今年休赖期间再度推出大手牵小手，书记来讲托，预计要选出100位的大专青年，利用休赖期间到县内每一个高中小学办理为期6礼拜的主题式课程规划。欢迎有兴趣的大专生到中华管教育处的网站来报名。大家大学啦啦队为记者会现场带来精彩阁有活力的表演。为了要让青年朋友会当返乡来就业，中华县政府今年在休赖期间再度推出大手牵小手，暑期来共托计划，预计要选出100位大专青年，利用休赖期间到县内各高中小学办理为期6礼拜的主题式课程规划。我们的教育也让我们国中国小来的竞争力能够更加的提升。从去年我们是针对 AI 跟英文，那今年呢，我们呢把 AI、英文以及食农，还有我们的美术文化各方面，通通都纳入了哈。那希望有更多的青年朋友能够返乡回来。那这一次的话，包括我们在这个卫生局这边的攻读，有自己家乡自己救，我们也征了50个年轻朋友回来做相关的一个这个意调。那另外的话，我们在也跟这个亚大也跟我们的这个广达也有个鱿鱼艺的一个这个60个学生的一个合作。那另外我们自己县政府呢，针对我们在学校的一个这个班队的部分，也有将近有200位的一个学生哦。那除此之外，我们还有针对另外一个教育的一个部分，以及我们这个各个局处的服务，那这个是部分就是采用抽签的方式哦，由青年处来举办，这个部分也有153个缺哦，所以在这边欢迎有更多的青年朋友一起回乡，一起来带动我们这个国中国小我们的孩子们，让大家呢都能够呢在暑假期间能够好好的学习课本上看学不到的东西啊，希望说更多的青年朋友也利用这个机会回乡孝顺父母，回乡了解我们彰化这块土地，那一起来带动我们的这个学弟学妹，我们的弟弟妹妹，我们呢一起让彰化能够更好更进步。因为机会难得，请真侪学生报名来参加。但去年我们刚好很幸运的被抽中暑期攻读的机会，然后就想说，在那个活动中小朋友的回馈啊，还有一些感谢，对我们来说蛮感动的，所以今年看到有这样子的计划，就马上决定要再继续报名。所以你也是设计的教材？对，我们这一些教材都是自己设计的，自己定主题，然后自己设计给小朋友玩，然后滚动式调整说小朋友喜欢的课程内容是什么，然后还有自己设计 APP， 就是给小朋友互动的那个英文 APP 这样子。因为去年的时候刚好有去大城国小参加暑期攻读，然后那时候小朋友的回馈给我很多，觉得我第一次当社团老师就有这么棒的成果是非常的荣幸的，所以我希望这一次的产业实习可以让我带给小朋友更多的内容。这个管护政和青年发展处卫生局甲社会各种应对资源，全力照顾中华青年，并且提供多面向的工作机会，同时嘛，让家长在休赖期间放心将囡仔送到学校。只有这个代专青年的专才甲热情，让小朋友有更加多元的学习机会。新中华新闻北边林中华采访报道。